原来是你啊！你果然还活着。你能告诉我？我告诉你，你叫王铁栓。不可能！我长得这么美，怎么可能叫这个名字？武林中最声名狼藉的妖女叶奇，仗着武功高强，能跟公子朝朝暮暮、年年岁岁，是我此生最幸运的事儿。 当初你和本王躺在一张床上的时候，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不，故事不是这样。白公子，请你帮我救救他。一次又一次，在不同的男人来风华鼓掌我，这些一眼望去就知道不是善待的男人。你是我的红颜知己，我也不想骗你。那就是你为什么会在这儿？ 你对我的情谊，我一定不会辜负的。我一定要给我心爱的女人最最难忘的婚礼。找的男人一个比一个禽兽，眼睛不要的话就捐给有需要的人。越漂亮的男人越会骗人，那白月呢？ 睁开眼睛是你，闭上眼睛也是你。人有生老死之际，没有相思不可言。从此以后，我的男人只有你一个。光天化日的，别说这些。